一手拿手机录影，一手抓住黑衣男的包包，说什么都不肯松手。你有想过这样骗人，说那个人其实也是需要钱的？那早知道我不要跟你计较了。怎样？所以你看到处骗人吗？这不是那个问题啊！是原来眼前的这名男子在捷运站借钱，还以为是需要帮助的人，结果过没几天他又出现在这。我把我需要的钱借给你，我是觉得你是需要钱的。所以你骗多久了？你这样骗多久了？已经是第三次见到他了，手里还拿着刚骗来的钞票，实在忍无可忍。他手上拿到我的钱之后，就也没有说谢谢，马上就往捷运站就是下手机的方向跑了。我当下觉得说，我是不是被骗了？是真的蛮过分，而且讲真的，大家都是很辛苦在赚钱的人啊。还原整体过程，8月1号在板桥捷运站碰到这名机器男子，对方说要赶高铁回家，但手机跟钱包都掉了。当事人好心借出1500元，说要留电话汇款，却再也没消息。直到3天后，又在捷运站碰到对方，直接落跑。月底第三度看到他，依然在到处骗钱，才会上前抓人。双方约好8月31号还钱。又被耍了，对我一样，对我就等了他15分钟，我确定这个应该是不会到了，我就当这1500是个经验啦。因为如果就算事后他又出现了，我再跟他要钱，他那个钱应该也是跟别人骗来的吧？因为自己也曾经向别人借钱，才会想把爱心散播出去，没有想到第一次就遇上诈骗，之后也决定一旦碰到类似的状况，宁愿把人带到派出所，或是真的将人带去买车票，不要让自己再上当。TVBS 新闻陈怡仁、焦裕曼、吴欣燕，新北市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